枕边经典，睡前陪你重温。晚上好，这里是枕边经典，我是主播泥巴。今天晚上为您带来的是来自著名新闻工作者托马斯·弗里德曼的作品。托马斯·弗里德曼，新闻工作者、经济学家，代表作品《世界是平的》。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文字是：如果把世界比喻成一座城市。西欧好比养生安老中心，垂垂老矣的人口由土耳其来的看护照管吃喝拉撒。美国则像门禁森严的豪宅区，社区的前门装有金属探测器，好多男女在前院里埋怨外人都很懒，后墙其实有个小缺口，供墨西哥劳工等精力充沛的移民翻爬进来。协助社区的正常运作，拉丁美洲是找乐子的地方，一大堆夜店舞厅晚上十点开始上班，人人睡到日上三竿，很是有的玩。夜店舞厅之间却没其他生意，只有智利那条街里外。这一区的地主几乎都不把赚的钱再投资于社区，都是存到隔老远的银行。阿拉伯是一条阴暗长巷，除了几条叫做杜拜、约旦、巴林、卡达、摩洛哥的小弄，外人是不敢进入的。唯一的新开店是加油站，老板跟拉丁美洲的精英一样，也不在社区投资。阿拉伯的许多住家都窗帘闭拢，百叶窗拉上，门前草坪插有非请勿入，内有恶犬的标语牌。印度、中国、东亚是铁道的另一边，是个大市场，人声鼎沸，许多小店家、小工厂兼杂以工学院和升大学、升研究所的补习班。本区人人都不睡觉，都住大家庭，人人都工作，都储蓄，为了往上爬。中国人的街道虽没法治，路却铺得好，没坑没洞，街灯都管用。印度人的街道则灯没修，路面多坑多疤，警察执法却很严，想摆个卖柠檬汁的小摊也得取得执照，幸好警察会收红包。成功的企业在厂房中也都有自己的发电机，还有最新式的手机，不怕电话线杆全倒。非洲真惨，商店都关门大吉，平均寿命预期值正在下降，新盖的房子都是诊所。好的，以上是今天晚上的内容。文章虽短，但是在短短的篇幅里用极其精短的文字折射出来的全球视野以及精妙绝伦的比喻却让人惊叹。本文作者托马斯·弗里德曼毕业于牛津大学，是纽约时报的专栏作家，也是美国公认最有影响力的新闻工作者，是全球唯一一位荣获三次普利策奖的得主。那今天的内容就为你分享到这里，感谢你的收听，欢迎关注枕边经典，我们下个夜晚再会。